众所周知，由李克勤、李荣浩、汪峰、廖超勇担当导师的《中国好声音》可以说是往届中最温暖、最真实的一季。历时三个月的选拔竞赛，在经过总决赛三个小时紧张激烈的比拼，最终伍科越成功夺冠，王靖雯获得了亚军。结果是好的，李克勤才当导师就带出了冠军学员，这是一件意外之外、情理之中的事情。而一首《最爱》让观众重新认识了伍科越，尽管之前的 PK 赛输了，但他还是走到了最后，并且在最后一首歌又重回第一首歌的巅峰状态。他唱出了美声的感觉，瘦弱的身子却蕴含着深厚的力量，没有丝毫的违和感。不可否认，这也是与导师李克勤的悉心培育、选曲有着重大关系。近日，汪峰出席某活动，在采访时，他坦言，好声音不怕选手太素人，只要你有本事，观众就会喜欢，所以节目才会这么火。就像初出茅庐的李克勤，最后不也成了冠军导师吗？当然，他的学员伍科越是一如既往的好和稳，是一个人格合一的优秀选手。可惜的是姚晓棠他们了，哈哈 哈，这原因也是让人笑掉大牙。当然，伍科越的出道给乐坛带来了一股新风向，有颜值也有唱功的他，未来的发展潜力也会很好。而通过节目结识了汪峰、李克勤等导师，有机会跟他们学习。